不起，你看了不？长卧不起，起来了啊！这是了，新体的水洗脚，水洗脚，干净，脚指甲，脚指甲。先洗一脚，然后再做手脚。好了啊，开始工作。啥时候叫的？你也就不用那么严重了。你看这皮的都好，好，工作开始。嘿，这家伙咯喳咯喳的。真的石头，真的是脚的石头。这硬的。这会就是呗。这会儿可没咱石头上了。好。好，还有一刀啊！好，掉了啊！嘿，呵，嘿，这么硬啊！嘿，好，下来了，哎。你也带针的，看出来了吧？上课，掉下来了，来，那家伙呢啊，那家伙啊，小我那一只梯子，多厚啊！啊，套上看这只了。主的看这个手链，这能做手链啊？哦，看这个厚的很，人家带上点油味不招蚊子。上点水。妈的，嘿，好，下去了啊。换铲，这家伙还有大铲了，哦，嘿，呵，这家伙快得多哈，这家伙，嘿，这家伙，哎呀，就是这家力啊，妥当哈，来这一块来，这一刀下来啊，张师傅。看练那点了啊，就这点啊，就这点，哎，掉了吧？掉了吧？练一下啊！哎，下来了。嘿，这家里头，哎呦，有淤血啊，淤血。给你拍个手机啊，看看，这切过了的啊！哎呀，看切过了的小件啊，可没手机的啊，还淤血啊，淤血，有淤血是吧？有淤血。这都是憋了好些年了，好多淤血。憋成这样啊，都烂了，看，又烂又臭。啊，这个真臭不臭？臭不臭？机器？戴口罩都闻着了。好臭。哦呀，这是脚法好，哎呀。呀，拿回去把我那黄瓜给浇浇。对，回头接大黄瓜，吃的也不臭了就。闻着这味儿是像不像香椿味儿？你家香椿这味儿啊？你拿点臭椿搁着这个，成了香椿名了。看，还是老片胶了。说看，哎，这看着就不一样劲儿了，看，哎，漂亮了。干硬。哎呀，又响了一下，哎呀，看这淤血，看敲下来这淤血。这不是金坑啊，少了金坑了，但是太高了，吃就多了，不就长出来了，是吧？这家嘎嘣响啊！不知道，一会儿再看吧。能看，一会儿再看啊，这是不是球呢？
上点水呢。看一下。泡泡先弄前头的，把这个泡泡水在那儿了，我先弄前头一点。下来吧。好家伙，讲事儿，就差那点事儿，哎。你懂这干的？啊？是人。还有人吗？就俩眼的。哪有你俩？之前上海我给俺大概俩，大概第一个。大一小。过了那个马圈那边就是。这个摆着人了，那没摆呢。说那个啥哦，说？玉蟹，看了玉蟹，玉蟹，还有一些。哎呦，蹄儿太长了，憋的是吧？可不，太那一层了。对，切下来这个就好了啊。这个蹄儿有点尖化吧，是吧？好了，别这么白。切过了，把那尖化看里头是白的，切过了。再切着，把那尖化切完它。说再切很着咋了？把那尖化那个都切完它。这个能多切点。你们不是说多切少切那个争论实验一次，看看到底怎么样？正好把那个尖化都切完了啊。哎，主要露出人黑了是吧？这个烂大葱，哎，看这肉垫给烂了，肉垫成这样，那里边烂，粉，这是粉，这贴的好，这贴好，都是里头都是粉啊，没事，把这粉铲出来就好了。四里都是粉。好，好。这个好也不好，你看也是那个。也显着那个嘛一白那个是吧？粉过了，过了，那叫修，就分化了，减了，就小样起减了，这蹄儿不就呗，也到出毛病了，还有那轮儿。可不。哎呦，这玉蟹出来了，红的。它这种蹄子大部分都有玉蟹，这是那个卷蹄，对，这个角儿，卷蹄加玉蟹。这个硬，好。这看了吗？看了没？这再不能拆了，不能拆了，不能拆，不能到那个色了是吧？这到底是到程度啊？不是老肉这不是师傅，我看底下那筛了一个，就是嘛，你看从上面看，那不是还多的那一块了？那蹄子，从应该多这一块查了，应该没事吧？这样。对，就这边。这样。你把它拿了。对。这不是做的这小的小下去的，就小。这个是吗？可不能动这儿了，这动这刷的血都出来了。是吧？显出本色了是吧？还是黑色的呀？显出黑色就不行了，要白色没事儿，是吧？白色还能铲，黑色就。把这点一夹下就行。小下去就行。差好几块钱。别商量。差不了那么多，我又没给你多要。你说吧，给我多少钱最高？不要兜里，商量。我没有，我那。你别商量，你也过来。嘿嘿，快去吧。等一下啊。马上就好。好了。好了。多少钱？
那走两步，照一下，咱们再走两步再绣好的，哎呦，这小脚丫，对，让我们看看这小脚丫，看怎么样？过来啊，看怎么样？啊，这有点漂亮。哎，这绣好了的啊。说的不完整，得走两步。咱们叫他们走两步啊，看看，走两步，哎，看看，哎，挺好，哎，看着比那都不一模握的，对吧？张师傅手艺啊，真好，哎，完立马就好啊。手到病除。